哟，我是老威。这一款 LBB 的猎光啊，没有订到的朋友啊，你会不会觉得很呕？因为其实台湾的魂商店只开过一次而已。就是我一直都觉得说，魂商店这种组装模型啊，照理来讲应该会开个两次，最少会开两次，尤其是这种也算是热门的款式。结果没想到它居然只开了一次而已，所以变成说很多人，而且第一次就是订到之后，就好像也。大概好像在五分钟之内就已经秒杀了，然后也没再开，然后也没有二开，那所以变成说，其实这一款就变得算是比较稀有的，就是魂商店版本啊，就是好像刚好就是卡在十一月那个时候预定的模型，不知道是因为日本淹水啊，所以产能不是很漂亮，像什么 NG 沙漠啊，基本上也都是开一次、两次，然后两次都数量都很少，然后都订不到这样子。虽然这种组装模型啦是一定会再犯啦，只是 LBB 来讲的话，可能那个再犯的时间会拉得更长。那所以我觉得说，今天就如果没有订到的话，可能就要去外面买那种比较贵的转卖价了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开这一款 LBB 的猎光，因为之前也有再犯空天、猎破跟猎空嘛，对不对？赶快来开一下吧。这一款呢、啊，就是如果你有去对比，就是小时候的猎光的话，其实是差蛮多的。就是这一款 LBB 画真的是长高又长帅。那可以看到说，它这次也有那种铠甲的模式，然后一样可以放在轰天后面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其实可玩性来讲的话，其实还算是不错。那只是我觉得说，就是因为现在所有的 LBB 啦，全部都放在就是这种魂商店上面，就会觉得说啊，是不是 LBB 买的人真的很少？所以万代就用那个，就是用魂商店的方式，就是用那个比较少量，然后把价钱抬得比较高啦。我是希望说 LBB 能够不要再放魂商店，因为真的还蛮贵的，因为一只就接近破千的这种价钱，是真的是还蛮凶的。那可以看到说，就是 BB 战士啊，其实我觉得 BB 战士会让大家有怀念，是因为我觉得它的电镀件啊，基本上都给的蛮足的，所以其实可以看到说，它这种金色的部分就不会是那种像三国那种，因为毕竟三国很便宜嘛，100多块钱，这个是很多钱的，就是模型，所以其实它里面都会有给电镀件。那当然版，因为毕竟是 BB 战士，虽然它这种新模型啊，刻线的部分是真的多增加很多。但是板件是真的没有增加很多的感觉，然后都会很怀念的给你一张超级无敌大的磁贴，就完全不会有任何的更改，所以就还是蛮怀旧的感觉。然后这边就是那种铠甲的这种造型，然后里面呢有很多的那种透明的那种特效件啊，算是还蛮还原的样子。但是板件就真的很少，你看开到这边就已经结束了，那赶快来看一下说明书吧。说明书的话，哇，也是非常的薄哦。就只有一点点而已。那这次哇，居然有彩色的部分哎，哇，真是有点怀念。有没有漫画？我来看一下。好，巨人啊，有漫画，有漫画。好，有漫画。好，虽然全部都是就是日文的漫画，我希望就是大家应该看得懂啦。哈，好，今天就简单开箱这一款猎光 LBB 啊，不晓得你有没有订到？因为这款真的那时候真的不好订。好，我们等再贩吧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